今天和大家分享做一款这个排风扇，放在修理台上面用的排风扇。我这边修理台正好前面是一个窗户，然后我准备做个排风扇放在那边。因为选择这个是比较静音，还有一个是因为这个风扇没花钱，人家给我的。这3个风扇看上去是新的，没用过。这个风扇转起来特别静音，所以做排风扇特别好。我准备是这样把它并排的放，正好放在我那个窗户一格子里面，正好。宽度是正好的，本来我是准备用连接片给它连起来的，但是我想没那么麻烦，直接用热熔胶给它粘起来。现在我就给它做起来了，粘起来比较简单，没必要给它用连接片了。我们把这个胶先固定一点点。先不要固定太多，固定太多的话，等一会万一不直的话就麻烦了。这样先固定一下，然后等它冷却了再把它翻过来。现在这个基本框架已经站好了，站上去还挺结实的。马上再给它稍微再加固一点，再给它多打一点胶，然后在这个缝隙这里给它滴上这个快干胶，把这个快干胶给它滴在这个缝隙里面，这样的话会更牢固的。现在这个全部粘好了，线也接好了。这边的话拖了一个线出来了呢，接了一个这个 DC 的插头，直接用12伏就给它插上去就可以了，这样比较省事。随便拿个12伏电源都可以，这个电流要求不大。这个粘的还挺牢的，这边这个快干胶都干了，非常牢，而且这个热熔胶我灌的比较多，很牢的，现在这样搬都搬不掉，可以的。现在我们来试下效果怎么样，把它放在这个位置。往远的地方放一点，然后我们把那个松香拿过来，用这个烙铁烫这个松香，给它加点烟。看，现在没开排风扇，这个烟是挺大的啊，看吧？现在没开排风扇，我们现在把这个排风扇给它通上电，排风扇通上电啊，看。通上电一瞬间就没什么烟了啊，烟全部吸走了，而且这个距离也不算很近了啊，效果还是非常好的呢。排风扇一开就没有什么烟了，效果非常好。主要是这个特别静音，有这么大的风的话还这么静音还是非常好的。维修的时候不打扰，要不然呼呼呼响，维修的时候呼呼响也挺烦的。如果说这个风扇再多加几个也没有多大声音，也可以加6个，6个的话也还是更厉害了。好了，本期视频就和大家分享到这了，喜欢我的朋友